康瑞7级强风猛吹，台中女骑士应声倒车压车底，惊险画面铺。台中市逐渐进入强台康瑞暴风圈，一名20多岁女骑士经31日凌晨零时许，在路口等停红灯时，突然刮起一阵7级强风，女骑士被吹到应声倒地，人还被机车压住动弹不得。幸好远警也在后方等停，立即上前将人车扶起。由于风速极大，女子站不稳，差点又被吹倒，十分惊险。